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老五和他的朋友们，我是老五。今天这一期啊，跟大家聊一个最近国内比较热门的事件啊，也就是中国邮政最近所推出来的癸卯年的这个兔年的邮票引发的一些争议啊。很多的网友认为这个邮票太丑，包含我自己也认为丑啊。然后长得确实邪性啊，这个兔子啊，好邪的一个兔子啊。但是啊，等到我看到了一篇自媒体的文章之后，我就觉得怪怪的。这个自媒体的啊，这个文章啊，称这个兔年的邮票跟人教版那个教科书的插画划为等号，这明明是两件事情，可是他非得往一块儿去拉，好像又把这个兔年的邮票的这个争议啊上升到了一种高度啊。也有一些媒体说啊，这个中国邮政你还不听话吗？你赶紧把这个兔年的邮票给我收回，重新设计。有些人也拿出来了什么香港的、台湾的今年的这个兔年的邮票做对比，你看看人家的多好看，你看看你中国邮政出的什么玩意儿啊。但是啊，我从这个新闻事件里边闻到了特别浓烈的一股啊铜臭味儿。为什么我这样来说呢？今天不仅要跟大家聊聊兔年邮票背后带来的一股铜臭味儿，也会跟大家聊一聊这个兔年的邮票跟啊韩国的这个 K-pop 它有什么样的关系啊。诶，兔年邮票怎么跟韩国的流行音乐有关系呢？大家听我慢慢来聊啊。首先啊，咱们来聊一聊关于这个兔年邮票与铜臭味之间的一个关系啊。首先啊，很多的同学认为丑，对不对？然后兔子丑，这个兔年邮票丑，这个都没有任何的问题。但是大家得知道啊，这个兔年的邮票到底是什么？我相信啊，大家都知道，现在人啊不愿意写信了。但是为什么每年都在出啊关于每年纪念什么什么事情的一些邮票呢？因为原因很简单，邮票这玩意儿艺术品。大家得知道啊，邮票的设计已经成为了艺术品的某一个分类，一个分支。大家还得注意一件事情啊，就是艺术品，艺术是由谁定义的？艺术是啊，少部分人定义的，大家一定得知道啊，艺术这个东西永远都不是啊，普罗大众定义的，没有普罗大众定义的艺术。如果所有人啊都满意的一种艺术的话，大家一定得知道，这个艺术一定是平庸的。艺术这个东西讲究的就是很特别，讲究的就是带风向，讲究的就是啊，不同于其他的人。如果让大家都满意了，他就不会称之为艺术。兔年邮票它也是如此。可能很多同学说了啊，那我们的观点那就不重要了吗？你说这是少部分定义的，但是的话，如此邪的代表中国文化的这些邮票兔年的设计，你怎么能这样去做呢？你深深的伤害了中国的文化。首先啊，大家一定得知道一件事情，我也认为这个东西很丑啊，但是的话，我不认为我能够影响这个艺术，或者说这个艺术的美或丑的这个定义权，因为我也不是业内人士，我也不是个画家，我也看不明白啊，这个东西它到底想要表达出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意思，然后的话，我想表达出什么意思，我也不知道。我设计出来的兔子，它背后有什么样的隐喻？我设计出来的兔子，它背后有什么样的一个想法？代表了中华民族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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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是做不出这种设计的。所以说呢，那大家的这种诉求以谁为准呢？对不对？这就是一个最核心的一个问题啊，就是说这个问题它不是一个有解决方案的一个问题。刚才跟大家说有自媒体带风向，把这个事情啊将与那个人教版的那个教科书那个插画那个事件相提并论。人教版的教科书它毕竟是教科书啊，它针对的是啊普罗大众的孩子们，对不对？然后的话，这对于这些孩子产生了一些不好的影响，它会是一个啊针对大家会产生不好影响的一个事件。所以说人教版的教科书当时也改了那些插画。可是这个邮票这个事情呢，毕竟不是普罗大众的事情啊，也许你是一个集邮的一个人啊，对你多多少少有点影响，但是集邮的人啊针对这个艺术性来评价，其实它也不是那么的合理，对不对？最开始跟大家聊这个事情背后有深深的、有浓烈的一股的这个铜臭味，原因在哪呢？在这儿，
我跟各位讲，所有抨击这个兔年邮票的啊，这个事情的啊，这些人，我相信啊，越能带风向的人，他现在已经囤了不少的这个兔年的邮票了，囤了不少版了。因为什么？因为我看到了一些自媒体在那说啊，中国邮政啊，你还不听吗？对不对？你赶紧听话，对不对？赶紧把这个邮票撤回去。大家得知道啊，这个兔年的邮票如果撤回去了，会变成什么？变成绝版邮票。你如果拥有绝版邮票的话，大家就得知道，对不对？那就发了去了。而且这个这个癸卯年的啊，这个兔年的邮票的设计者黄永玉啊，曾经有一版邮票的设计啊，那一版邮票那真的是非常非常值钱的，也就是80年的猴票啊。所以说，经他手设计出来的邮票，他毕竟啊有过成功的案例啊，然后的话，那这个升值的潜力也很大。然后现在如果拼命的攻击这个兔年的邮票的话，如果啊这个中国邮政真的啊听取了这个意见，把这个版本给撤回去了，绝版了，谁有这个谁发财。各位听到我今天说这些话的时候啊，各位回去买，对不对？你要能买着，算你运气好。我跟各位讲，你就冲着这个兔年邮票现在带来的这个争议啊，我跟大家赌，这个邮票市场上这一版的邮票，这一版的兔年的邮票绝对是升值的。我不是一个集邮爱好者，我也不懂什么邮票，但是我就从这个现象上来看，大家去买不会有错。总而言之吧，如果是一个绝版邮票是如此，但是如果是另外一种现象啊，那就是说啊，这个社会风气啊，就是真把风向带起来了，大家都很讨厌这个兔票，都很讨厌，大家都不去买，所有集邮的人都恨死了，集邮的人也不买这一版的兔年的邮票，这一年的这个兔年的邮票啊，它的销量会很低，它也会造成什么，对不对？物以稀为贵啊。大家只要稍微了解点这个集邮的市场，大家都会明白什么，就是发行量越少，对不对？市场上通货的这个数量越少，它的价值越高。而且这个兔年的邮票的作者还是黄永玉啊，大家想想是不是这个样子？一个兔年的邮票，在我看起来根本就不重要，它跟那个人教版的那个教科书的插画那个事件完全两码事，完完全全两码事。那个是教科书啊，那是所有的孩子上学都会用的一些东西啊。可是这个兔年的邮票，它没有那么普罗大众，根本就不是个事儿。它你说它丑，你说它美，它能怎样？对不对？然后的话，可是就这样的一个兔年的邮票，竟然成为了现在社会上主要讨论的一个方向，我都觉得真的是很神奇以及很怪。当然了，它背后代表着对美的定义的问题，但是谁又能定义美呢？就那你我能定义美吗？我也没办法定义美啊。如果我认为它丑，我认为它不好，我能出一版设计方案吗？也不能。可是就是如此诡异的一个话题，竟然能够啊在这个社会成为主要的讨论的话题，大家不觉得怪吗？而且很多呢拥有一定的发言权，或者说拥有一定市场的一些媒体或自媒体都在讨论这个问题，而且很多的人都在这抨击，而且还有很多的，对不对？僧赞僧啊，有人认为他丑，有人啊就得说我就认为他美，这个黄永玉很棒。这种争议的话题越演越烈，那大家会等到一个什么样的结果？就这一版的兔票价值会越来越高，大家就慢慢去看，艺术品就是这样的一个东西。而且大家不要忽略掉，艺术永远都是少部分人定义的，这个东西改变不了的，因为这个东西背后的这个价值太大。它不像一些啊，就是说市场上能买来的一些商品，它的成本有多少，它的价值也得面临竞争。艺术品这玩意儿没竞争的，只要有那个署名，只要有那个作者，有些人就能够把这个作品推到一个天价。你说它的成本有多大呢？一张纸，一点颜料往上涂一涂，抹一抹，它就成为了艺术品，那个价值瞬间翻几百万倍、几千万倍的都有。一个这样的啊，就是奇奇怪怪、胡胡伦伦的这样的一个话题，炒得那么的热闹，但是背后带来的没有利益的话，谁去炒呢？
对不对？大家把这个东西想清楚，这是一个没有结果的一个话题，它美或丑，好或坏，没有任何的一个结果，而且它带来不了像是人教版教科书那样的一个影响，人教版教科书的一个插画啊那样带来的一些影响带来不了。一个是针对所有的孩子，一个只是一个邮票，它也不是普罗大众都爱用的一个东西，没人写信了嘛，只对集邮的爱好者产生一定的影响。这样的一个非常无谓的一个话题吵得那么的热，大家没闻到那股子浓浓的铜臭味吗？大家看到这些问题的时候啊，大家真得想一想，对不对？然后被别人带这个风向带着走，就是丑啊，就是不好看，对不对？你是为谁服务了呢？现在老百姓的声音啊，那说出来那没有任何的问题，包含习大今年的啊这个新春的讲话都直接说出来了嘛，社会里面有不同的声音那很正常，对不对？非常非常正常，大家都得意识到自己的声音确实是可以影响到一部分的事件的结果，但是大家还得小心，要小心利用自己的权利，不要被别人带风向带着走。有的时候看到这些问题的时候多想一想，比如说像兔年邮票，大家认为丑，丑没问题啊，我不买啊，对不对？如果你是一个集邮的爱好者，你别买。你不买的话，这个艺术家他就会受影响。为什么呢？市场在说话嘛，市场不认同你这个艺术家，自然而然会改变。可是把它变成了一个社会事件的话，那背后的意味那就不一样了。这也就是为什么铜臭味的到来呀，大家想想是不是这样啊？不过呢，这个世界啊，刚才跟大家说了一下啊，关于美或丑的定义啊，这就是一个标准的问题啊。作为一个中国人，包含我最近跟大家来聊啊，聊很多的问题，都跟大家说过，中国就是一个给这个世界带来新标准的一个国家呀。不管是俄乌的问题跟大家谈过，对不对？中国的方法方式，包含最近反复跟大家聊人类命运共同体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啊，大家把这些东西看清楚就知道，中国确实在定义自己的标准，包含美国人其实也明白，包含美国的国务卿布林肯也曾经反复的说过，对不对？然后中国的崛起将会给这个世界带来不一样的一个标准，中国的这个标准将要冲击啊这个世界现行的一些价值观，对不对？这布林肯当然是妖魔化你，但是总而言之他也确实看到了中国给这个世界带来了不一样的规则呀。对于美或丑，确实这个定义的标准，中国会给这个世界带来新的影响。建立这个标准其实才是最困难的，大家一定得意识到这个书通文车腾轨这个事情是最难的。你掌握了标准，你就掌握了定价权，你掌握了定价权，你就是世界的那个王，大家一定得知道这一点。给大家举个例子啊，比如说你掌握了货币的定义权，比如说你就是那个美元的话，那你就掌握了世界的霸权呢，世界的货币都以你为主，然后世界的交流、世界的生意、贸易的话都拿美元为主的话，美国就是啊，拿着这个就可以对于这个世界的其他的国家产生影响啊。这就是掌握定义权的一个核心呢，你有定义权，你就有了啊操控这个世界的一个能力啊。你掌握了这个标准，别人都随着你这个标准而走，你就是那个王。为什么这样说？之前跟大家聊过，中国有一个文字啊叫权，权力的权，这个权字放在中国古代什么意思？秤砣，秤砣是什么？秤砣是称重的标准，对不对？你掌握了这个秤砣，你也就有了权。大家把这个事情看明白，中国古人都懂的一个道理，大家看到这一点。其实最开始跟大家聊啊，关于定义标准与啊这个 K-pop 韩国的流行音乐的一个关系啊，因为最近我在想一个问题啊，就是如何跟大家聊关于中国标准的一个事情啊。可是呢，看来看去，有一天呢，看到了一些韩国的新闻呢，韩国啊一年一度啊最热门的流行音乐的大奖，好像是叫那个妈妈是吧？妈妈那个大奖。然后就2022年的这一次的大奖啊，有一个啊韩国的女子团体的一个唱 rap 的，然后的话一个女歌手好像叫小娟啊，
他的一个段 rap diss 这个妈妈的这个颁奖典礼啊，然后的话很多的年轻人很开心啊，新闻看起来也非常的热闹啊，你看看啊，这个韩国的这个大奖啊被 diss 了，然后大家看得很开心，对不对？但是啊，它里面有句歌词，它 rap 里面有一句歌词让我就想了半天啊，这句歌词就不是 diss 的内容啊，而是说啊，这个 I'm young and rich， 就是我很年轻啊，我还有钱，你能奈我何，对不对？就是说啊，真的是啊，这是一种态度，这是一种态度，这种态度，然后的话啊，给这个年轻人的影响，那当然是非常非常刺激，也非常非常的嗨嘛。但是啊，我当时在想啊，就比如说在流行音乐这一块，你如何掌握这个标准的问题啊，你要强，你如何能够比如说超过啊，像 K-pop 像美国的流行音乐啊等等等等这样的一种地位。我当时啊看到了这句歌词之后，我就觉得不可能了。为什么呢？就这种想法，就是说态度远大过于一切。比如说 rap 现在就是嘻哈呀，就是这种玩意儿，节奏第一位，然后的话编曲当然非常重要，但是放到了后面，歌词里边表现出来的态度变成了最重要的那个东西，歌词和节奏，然后的话就是那个编曲，曲变的其实是最弱的一块。然后如果音乐变成了表现态度，而且这个态度变成了 I'm young and rich 的话，就是说我就是比你年轻，而且我还比你有钱，你奈我何的话，到最后大家想想你如何赢他，没办法赢了，几乎你到最后就是啊，我比你更年轻，我还比你更有钱，就这种价值观让我看起来我就觉得特别的怪，对于年轻人的影响不好。然后如何能够取代他这种标准，取代嘻哈以中国文化的一种方式对于别人产生影响，当时我想的特别的难。但是啊，跟大家讲一下，最近啊，然后的话那个国内有一个词又出来了，当时看的我真的是左右拉扯，这个词就是啊，这个人矿啊，对不对？人矿啊，人矿是什么呢？那你其实有点丧的这样的一种意思啊，我就是个矿，对不对？然后呢，我就是一个啊被别人利用的资源啊，利用你个几年，然后呢，你这个矿已经被榨干了，你到最后就是个矿渣，对不对？特别特别丧的一种态度啊。然后啊，大家就知道国内的这个舆论场之诡异，这边啊，我在想着如何能够创造一个标准，中国在这个世界上创造标准，比如说人类命运共同体啊，比如说人民币啊，对不对？人民币的国际化呀，比如说啊，刚才跟大家说的啊，在某些国际事件上面跟美国分庭抗礼，让这个世界多一种选择，结果回头一看，人矿讨论的那叫一个激烈呀。我就瞬间觉得啊，咱们这个国际化的这个定义权，或者说给这个世界创立新的标准啊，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难。为什么难？你这边天天在这丧着，对不对？然后的话，人家那边啊定义着全世界的标准，比如说 K-pop 韩国的流行音乐其实就是美国人扶起来的，韩国的流行音乐在美国有影响， K-pop 这个词就是美国人赋予给他的，然后美国做了韩国的这个文化的这个推手，原因很简单，美国之前想要让日本的文化对于亚洲有影响，让日本的文化成为能够定义这个亚洲地区或者说黄种人地区的一个标准，没有成功，因为日本的文化比较封闭，日本人比较照顾自己，不顾及别人，没有形成一个特别大规模的一个风潮，但是卡通还是影响了很多的年轻人。虽然说日本近些年的卡通啊动画的这个影响力已经越来越低啊，但是没有任何的办法，他自己的经济实力不行，他很多的东西都已经发挥不出去了啊。韩国的流行音乐同样也是如此啊。然后最近这些年啊，韩国的流行音乐崛起，美国就替他背书，希望韩国成为黄种人地区的一个啊对于流行文化的一个定义。可是大家也都知道咱们对于韩国的这个流行文化的这个看法，对不对？这个禁韩令到底是什么？禁的就是这些东西啊，我不陪着你美国人定义这些，因为什么呢？因为我中国未来要定义这个。可是我回头一看，人矿的这个讨论真的是来回的拉扯，这边丧着，人家那边拼命的在定义，拼命的在怎么怎么样。但是啊，我因为看到了这些新闻，比如说 K-pop 妈妈那个颁奖典礼，那个歌手那个小娟，然后的话啊，然后他的一些新闻也给我推了一些后续的新闻，我又看了看，
我就大家对比一下啊，大家对比一下啊，这个韩国的这个虽然说啊态度大于一切的 rap 嘻哈的这个歌手啊小娟对不对，然后人家出来说Young and Rich 啊，虽然说这个态度大于一切，但是大家对比一下这个人矿的这种讨论啊，这个小娟呢啊是一个韩国的流行音乐女团，然后的话一个队长，然后能作曲能编曲能唱，对不对，实力非常非常强，然后这样的一个女歌手，而且非常的努力，然后啊她所在的公司是一个小公司啊，靠着自己的这个团，靠着她自己做的曲编的曲啊做的这些音乐，然后养活了自己背后的一个公司，这是一个很努力的一个人。如果不努力你不可能跳舞好，如果不努力你不可能唱歌好，如果不努力的话你不可能又学编曲又学作曲，对不对，等等等等一系列的事情。一个年轻人想要具备这些能力，他必须得花大量的时间去努力才行。这个小娟啊也没有否认过这种事情啊，然后的话很多的啊喜欢韩国的这些流行音乐韩国女团男团的啊这些年轻人也都知道这个小娟非常努力，可是咱们这边对不对在聊人矿，虽然说那个态度那个价值观 I'm young and rich 这个价值观我觉得怪怪的，但是的话真的是要比努力的话总比这个人矿这种讨论要好吧，人家那边都知道对不对要努力要让自己加油对不对让自己啊有一个好的事业，咱们这边人矿。韩国的流行音乐非常非常的商业，各位一定得知道，他们的包装以及他们对于女团的培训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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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商业，那才是真正的把人当矿石。可是人家在这个环境里边还在努力丰富自己，让自己变得越来越强。你把我当矿，我就创造更多的价值，而且等到我有了一定的资源之后，我还能够成为我自己的公司，这就是一种价值观了。对不对？可是国内这边人矿，大家想想，就这种讨论是不是特别的怪啊？最后跟大家聊一下关于吐票以及韩国的 K-pop 啊这种新闻事件之间的一个联系啊，归根结底都是对于某种东西的一种定义。韩国的 K-pop 是对于流行音乐的一种定义，吐票是对于啊美和丑的一种定义。然后国内的这个舆论场，我觉得不是特别的好啊，大家一定得意识到这些新闻的背后都是对于某种标准的一种定义，可是呢国内的舆论场就把这种东西啊给你带的那叫一个啊奇形怪状，让大家讨论的是很热闹，讨论吵，互相的争斗，互相的争议，特别的热闹，可是大家忽视掉了背后的那个东西，背后的东西是标准，咱们中国要创造标准。大家认为我想要定义一个美，想要定义一个丑，可不可以？当然可以，但是必须要支持自己国内的那一少部分人能够把这个标准给建立起来。结果呢，对某些新闻，某些新闻事件吧，被某些能够啊掌控一定舆论权力的一些人带的那叫一个左右的拉扯，然后可是背后那个味道就有点怪怪的，怎么就充满了铜臭味呢？对不对？总而言之，大家多小心吧，意识到自己的那个权利，自己的舆论对于这个社会是能够产生影响，是能够改变这个社会的某些新闻事件，但是的话大家得知道不要被其他的人利用了，真正看到这些新闻事件背后的核心，然后的话你才能够明白自己的权利将要在哪个场合去发挥。中国的未来就是在定义这个世界不同的标准，中国将要给这个世界带来不同的某些事件的一些定义啊，这些能力这些实力想要发展起来，其实对于咱们中国人自己得先有一个对不对统一的想法，大家得先把这些事情给掌握清楚了，先把这些核心的问题给看清楚了，大家一定得小心被那些奇奇怪怪的舆论风向来回牵着走，对不对？人矿是如此啊，这个兔年的邮票拿出来跟什么人教版的教科书的那些事件来相提并论，那背后真的是非常诡异了，到底想要干嘛呢？
对不对？大家把这些事件看得越来越清楚，其实对于中国的发展，对于中国未来给这个世界提供一个新的标准是有利的。大家想想是不是这样啊？好吧，今天这期就聊到这儿了啊，感谢各位。